来敬拜了俄罗来敲来听哈，哈利路亚。我感谢耶稣，你亲爱我。Bye.
Hey!
感动，从小咯，我就好简单，头发尾，从
系继续来应错，等在来领教，应错每一个人，高等在感谢路，弘扬生命基督，阿门。内面，到佮主内面，咱人是会彼此相爱，会领受上帝爱。那对，咱人需要汝爱纪念八十金，顶礼拜那是汝弟来讲，八十金伊红眼即红线发作，然后入楼，到往这边叫 ambulance 叫入去，然后伊进步真紧，然后伊恢复真紧，啊。啊，恢复真啊紧啊！了个doctor 讲啊，你即几日会通出来啊啦。所以出来伊个小弟咧，会安排伊去老人经大啦，因为无人顾，伊一人大呢，顾着咯哈。Chris 在哈，啊，上加一路门在伊一人大呢，所以伊会加环境真啊危险，所以不要紧，等一下再问哈。我话你，不过你知影成晚，继续祈祷，可以健健好起来，健健好起来啊！感谢主。OK， 了，咱来看，咱的这叫做咩？咱的圣诞的节目，十二月二十一号，咱买到去花莲福利做450人的吃，有十单的小饭单。有 lucky draw， 有唱歌，有做节目，囡仔有做戏予人看，了有小草白无论予人装装即个了。啊，人个频道开始7点开始，12月21号，我爱你做咪？我爱你
ยาได้เตรียมเสียงขึ้นไรไม่คีปะอุยแล้วหลังนั้นเป็นไรเข่งจอกที่สิงตันเอเจมูฮอลังใจเอี้ยยาโซกัสีจะได้สิงตันเจ็ดเอลาวจัวเอบกเต็งอุ้มสีเอ็งวิจัจจ์ลิมลิมอุ้มสียามินเกียฮอลังกำเสียยาโซไอ้อเมนอ๋อโซ่จับยี่กุยจะอีหัวว่าอยากเชียร์ลูกสิลูเออยากเชียร์ลูกไล่เก่าฟาริมฟอร์ดีอาจจะว่างเอจะขันข้อละมันสิไม่ใจเอจีเนี่ยขันข้อว่างจะจ้าเจ้าละลูกจินยองกับกี่อันไปเอจคาร์โลไล่ทำการลูกเอลูกก็ไล่เบเบลกินแต่บิดว่าไอ้ลูกทำการละเองลูกฮอกเกนตึงไตเปียอะไรมาลองอุดเซียวจอยมาเตียวโซก็เรียนลูกไล่ทำการ and then ว่าลังอุเข่งนุ้ยละว่างเข่งจิบป้าจีจับยี่สิบเชงกี่นี้กูนี้เข่งจิบป้าเชงแต่สิว่างกันนะเข่งเดียวหลักจับชิเชงกุ้ยเนี่ยโซยองโบเก่าเองมีเก้าชิ้นก็เป็นก็ร่างเก้าตัวเงินโบลุยเอายองอาจจะตาจะค้างเนี่ยโซกี้นี้อาต่างขี้แก่ดูมันใจเนี่ยต่างขี้แก่เต็มเดียวโซว่าเราจองเจ็ดป้าเชงชาวกับเจ็ดป้ายี่สิบเชงร่างไอ้วิจเลยเจ็ดป้ายี่สิบเชงไล่เข่งลุยเก้ากับปักเชงวิจีร่างอีกเก่งเข่งเดียวจับสี่เชงหลักป้าชิ้นจับคอพักช่วยยาโซ่โฮโบ alright โซเราก็จะป้าหัวเชงอ่ะเบกป้าบ่จิป้าคงหัวเชงนี่ป้าหัวเชงจิป้าคงหัวเชงอ่ะไปเข่งเนี่ยso อุลักอีดรอกลูกช่วยกว่าช่วยเชี่ยวกว่าเลยชูว่ามีเตียนทีอ่ะช่วยห้องตังนะเต็นแต่ก็ละอะไรล้อละจะล้อล้อละห้องซีละอันนี้เกี่ยนะลูกสิอุชูอุแก่ชูไลไม่ยองกุยมังเองมีร่างไปสั่งหอหลังลักอีดรอกยองกุยร่างดียองอ่ะมันสิเออโซฮัวไอส์ชวนซีนี่ลูกกูจะหลังเขารู้ว่าลูกบุญยองเนี่ยแห่จากกู้แห่แสนทองคุณด้วยใช้เกณฑ์ชุนไหลเขาว่าหลังตกีเจเส้นดันกาเดนหัวไหลยองสองลูกกูตุ้ยเชียวเชียวคอเองลูกแห่แล้วมันแสนทองคุณก็ตินด้วยซอใจสองลูกความร่วมแก่เชงนี้เชงชุนไหลไหลเกณฑ์ชุนไหลเขาหลังเจเกี่ยวกับเส้นดันกาเดนหัวไหลยองอามันจับอีกก้อยเอริไปก็เสียเอริไปเนี่ยอุเซเลยกำเสียจู้ฮะจิตเอาอุจิเดหลังโปมีอาเอเซเลยหลังพัชโยยาสองอามันแต่ที่ฮอกเกนตังอ่ะอีเล่ปอจีนะฮอกเกนตังโบราณปมเนี่ยโอเคแต่บิดว่าไอ้ปมเนี่ยมันเบหูแล้วตังแอดจัวได้ใช้ปมเนี่ยกับว่าแต่บิดแอดจัวแล้วว่าเบอะไรไปมาส่งกาลูเซเล่กี่กาลูเซเล่วิ่งสุดเองรู้โบเชงโบชัวไม่กาลูเซเล่เองหรือไม่ใช่เอาบ็อกซูดีไอ้ลูเซเล่โบรู้ว่าโบเชงโบชัวรู้โบเป็นเป็นอันนี้เกี่ยวกับซินจูว่าลังโบสุดเป็นกาลูเซเล่แต่ที่รู้ไอ้รู้เฮงจูรู้ปมเนี่ยแล้วบอกสู่กับลูกสังเคราะห์ชงโคแล้วดูเลี้ยวไกลอามีเกิดสินยาซอนะไกเซเลกิซิเซเลสิจอมิเยอะมังเซอะเซเลเบเบอวแล้วเบเกแล้วแต่เซลูโบเบงเปโลเซเลก็สิจากันดันเนี่ยว่าชงสินว่าจังเอี้ยว่าเชิงโชว่าสินยาซออามีเกิดสินยาซอทําว่าจินะเชิงโชว่าการที่ขี้ว่าไปกุนเตยาซอแล้วอามีเก็บมึงโบแล้วเอามึงไม่ไปแล้วว่ากันนะตัวยาซออันนี้ก็เกี่ยวสินยาซออันนี้ก็ใช้เสรีอ่ะมีช่องเราไปได้ก้าวตรงกุยจับนี้อ่ะถักเส้นกิ่งหลอกกู้ละอาสีดูบัตรยาโซหลอกกู้มันสีดูไอเชิงโชดูเอเซนเนี่ยไอเชิงโชด้วยกิ้วอุนเชิงโชดูเอซินยองเสียมีอาเมนโนโนรังเนี่ยอาเมนโน so ก็เลยใช้อีกวิจับสกิล before Christmas ร่างอุจโตเราจัวร่างอุจโตบาร์บีคิวร่างอุปิงข้าวล้อข้าวบาร์บีคิวล่ะก็สิเดียวเสาเขาล่ะso อุสัตเตอุเกซีอุเกบาว่ามีจิลังกอคอกินเนี่ยจิลังกอคอกินจากลูกป้าก็เดียวแล้วลูกหอกอคอกินมึงสิอุอะไรกอคอกินนะว่างไอ้ลูกชอบเป็นยูไรนะสิลูกชอบเป็นยูไรด้วยเป็นยูเมนด้วย alright so ลูกเขารู้ไอ้ใช้กี่หัวโจ้ท้าวแกก็เบียวกินเป็นยูอะไรตัวว่าไรวังเจจะอีกวันจับสีโหหลักเตรียมไข่ซีตัวกีฟาลิมฟอร์ดีอูบาร์บีคิวเชียงลู่ไล่เจียลู่เชียงจับในหลังจับหลังฟรีบอกเด็กสิไอลู่ชอบเป็นยูไรไอจิมบัตด้วยเป็นยูขออีกคีเฮไรก็เกาตึงไหลบินไอเชียงลู่ก้องอาเมนอกินกินโปมีอ่ะไอ้เงี้ยวังโบลัสมีบวยบีจับสิลัสมีอ่ะลิงลิงบีจับสิไหนมีวังไปเบลียวบีสีเกียมิงแกแล้วบีลัสมีก็เอาลูกเสียงเสียงสิมเจงโฮแล้วมาใจได้ไกลมาใจก็เสียไกลโปมีลิงลิงอ่ะไว้ใส่โปว่าจิมีอ่ะโนโบแล้วด้วยเหลียงจ้าโปมีวังไอ้เขาลูกใจอ่ะมีสีเก่าว่าตีสีคำเนี่ยไอ้เงี้ยแกใจอีกวิสีโฮแล้วมันก็ดีจับจิตเนี่ย so ลูกกินโปมีกับลิงลิงหอยใจเนี่ยต้องดูทำเก้าแล้วลูกจะชอบกุยหลังไหลลูกไปกินกินโปมีอะ alright so
今天做这代志啊，真要紧啊 ，All right， 好呀，报告到这边为止。来，对牧师大声来讲，这是我的圣经，这是我的圣经，我相信伊是上帝话语，这是上帝赐予我的恩恩，我要爱慕伊。这里面有成功的办法，有行通的原则，冇蒙福的途径，搁够讨上帝欢喜的路。上要紧的是，和我明白上帝审判的经过。我今日准备好，领受上帝大能力。恩膏的话语，给我谈得完全，有必惊，大行的神速，如相信的大声讲阿门。感谢主，来人来看，今日人要来看这题目，是这样要紧的题目。啊，这把你都去发生了，如你们知影，第扎挪刀牧师甲你讲了，把你们件发生。以色列甲巴勒斯坦那边战争对无？那今日要甲你讲是，咱应该徛个嘴，咱应该徛个一边啊，这是真要紧的啊。所以咱来看 ，OK， 以巴战争已经开始爱三个礼拜了，报纸新闻啊，一直无停的报道讲啊，安怎以色列啊，以色列派兵啊来占开啊，来开始这個。军事行动啦、啊，向样炸啦、啊，把放炸弹啦、啊，炸样的这个所在。然后报纸们讲啊，以巴战争这战争啊，耗尽啊数百万人无处躲了。国家和巴勒斯坦的所在啊，看到尸体啊了，人死啊，一尸体啊，老军全部无在了地。全世界又开始骂哈马斯讲让。超人，让怕超人，让太人的掠千几人的人质去啊！人开始骂哈马斯，搞到今日，人把你记了，转记了。以色列讲，让啊，一领无害人的命，野人的生命，人个看落去，人会受伤啊！阮一领坚定的支持哈马斯，拒绝承认让是恐怖分子，并且宣布啊！用人的镭啊，用镭叫做咩？镭形式啊，来将啊，镭啊，镭形的这应该得啥物件？参样这政府啊，要给一亿的零几啦，一亿啊 ，one million 零几啦，给这巴勒斯坦。伊个叫人每一人会建镭的，建镭，你若想要建镭，巴勒斯坦你卖建啊，你建好高等好了。哎，也一个叫啊，学堂啊，做个真啊济啊咧叫咩？啊，做咧支持啊，烧啊，巴勒斯啊，烧啊，以色列旗啦，立以色列旗啦，亚青啊，拢看到报纸，拢看到了嘛？就这方面提供的，所以你知影啦，这就是规个情形，就是安尼款。国家上啊，人等人报纸啊，人读等人的报纸啊，各种消息各种来，跟了的消息咧。当人的报纸的消息都去中国来，中国啊，这个国家，若果是反对以色列的国家来，因为那款让全面讲啊，巴勒斯坦啊，就抗衡啊，巴勒斯坦啊，和以色列怕啦，轰炸啦，所以何解了人的目睭啊，是看到、骂了、记了以色列不好，但是哦，啥事大家已经未记了，阿弥陀这战争开始的啊，未记了三个礼拜前，阿弥陀这哈马斯走去人的所在，掠人的人民做人质，了抬死强奸这查某，参囡仔 baby 出世的，超过三岁，将伊人头斩落来，安尼款的残忍的这个了恐怖的主义在这边发生。国家有基督徒讲啊，伊讲啊，支持以色列啊，也是为以色列来祈祷啊。佮上个，你支持太人，成为战争的犯罪，并且无遵守耶稣爱万兽人、
爱的人的家道。所以今日，咱人要来探讨基督徒安怎来看这个战争呢？咱人应该不应该支持以色列呢？以色列是是徛在个公义的一方面呢？那是支持以色列来打哈马斯，还是加沙这所在呢？是不是想就是听个太人，这太人无犯罪呢？基督徒按照来看战争，头先我系都想，战争到底人的历史里面是借啊是招？招啊，都无太捕捉啊咯。啊，人到底历史里面啊，每一刀的战争啊，每一刀多，每一刀的战争，每一刀死的人数愈来愈多。传道书第三章第八十九面经，欢喜有时，人心有时，战争有时，和平有时。换咗另外一句话来讲，读起古早到我今日，人嘅历史上啊，战争甲和平啊，是无停嘅来上换。有战争，和平，有和平，有战争，有和平，有战争，所以从来无停过。人的历史里面战争是无停过，阿门。所以咱个看落去，阿弥陀人已经文明进步到安尼所在了，个别发生战争呢？圣经讲得真了明白，因为人有罪，大家对牧师讲人有罪，因为人有罪的巴西，罪恶的心啊，和民族甲民族未啱。国家甲国家平安，所以出来战争。好啊，啊！你战争诶代志发生了，人民和人民出来，真正无限的痛苦，无限的悲伤，人个看落去。上帝对战争的态度是安怎款的呢？读起圣经真正济所在，咱会看得出啦。上帝希望咱人啊和平做一回。并且无希望人啊发生战争嘅，但是哦，上一点声都在圣经面看到，上帝带领以色列去打仗，并且互相打赢，每一道。假使咱研究更加侪嘅圣经里面哦，咱会发觉到啊，更加有深、更加深一层嘅意义啊。啊咪意义咧，就是上帝用战争，大家讲上帝用战争，上帝用战争，审判，上帝用战争，还个叫上帝用战争，上帝用战争，审判，惩罚罪恶，对，上帝有用战争来审判，来惩罚罪恶，咱来看落去，有五点啊，要你来看。关于圣经讲about战争的，头一点，上帝用战争来惩罚阿哩离开上帝的罪。上帝用战争，人离开，人对上帝无忠心，离开国家，阿哩国家离开，一样个受了战争的苦。这在圣经内面看到的。第二点，上帝惩罚阿哩邪恶的国家，就是犯罪的国家。我想以色列的基友，上帝讲：，因你卖，你来对我，让卖，让拜偶像，让离开上帝，让对上帝无忠心，到到尾，让和巴比伦来吞灭了。阿门。第三，有基督徒啊，认为啊，在新约里面啊，会使讲看不到啊，有任何的圣经啊，支持支持。基督徒战争，这点我无确实，这点我唔敢报，因为我看无，我读无到，系个，咱个看落去。第四，耶稣亲嘴讲，大家对牧师讲，耶稣亲嘴讲，耶稣亲嘴讲，耶稣亲嘴讲，用战争是免不了的，战争是未相归的，将来日子就是伊讲的时阵，两千年前的记录。你会看到这两千年里面啊，战争是免不了的，会愈来愈多。阿弥陀佛，民工
เบงผ้าเบงกอกผ้ากอกตัวกี่เตะก็เตี้ยมจ่าเจ้เคสีเลือกเตะจับเก้าเจียวจับอีจับก็จับหลักจันกองเตียวตัวกี่บวชเสอันนี้คือบวชเสก็คือยาซอเบนไลดิจีบันอองเอองบันจู้เอจู้เจียวแปะแบะตัวกี่ทีเต้งโลไลเอซีจุนอีเบอันเตียวกองยีไลซิมผัวจันจิงเอเทียนเราต้องอาเมนอ่ะเจ้าสิเส้นเก่งกาโตเส้นเก่งกาโตฝรั่งขวาเดียวจันจิงเอสุสิตอุลังกองอะยาซอกาลังนั่งไม่วันเก้ไม่โปสิวแต่ก็ไม่โปสิวเอ็งเรียนได้ควันอิสราเอลกองเก่งปาเลสไตน์ปาเลสไตน์นะปาเลสไตน์ในสิจุนนะสิโบกองโต้สิโบกองยี่กิตต์ต่อต้องเน้นไอ้วิหกจริงยีกองยีแต่สุดที่สองอ่ะยาโซอาเวไลตัวพี่ไลจีจริงอ่ะจะเสียใจสองสิบโมกองเป็นยังอู้ไหมดูว่าเขาชาวเกาะจะไปหลังดูกับบิงเปียวกองมินเดียนะจะเสียใจกองเป็นไหมอุจจาจิมกับสิบโมกองเป็นยังเอ็งว่าจะเสียคิวก็สิจินะโมกองเป็นยังจะจิมกับโมกองเป็นยังไอ้ตันกองเป็นไอ้ตันกองยีไอ้ตัน真意啊，要等耶稣到边来教，所以耶稣来的时阵呢，咱家有真实的公义，会听你讲阿门哦。所以你讲不，你把你来讲公义啊，你来讲这个啊是无啱的，无对的。Alright， 咱个讲落去。哎，因为你看有人讲啊，以色列应该停止战争的，为和平做出努力。我係講啊，依安尼愛和平啊，依應該啊，多聲講啊，向了哈馬斯啊，多聲講啊，買太冤枉嘅人，有哦。如果伢咧愛和平，都問佢講以色列呢，你應該罵啊咧哈馬斯啲太奸啊、浸奸啊嘅人頭，強姦啊咧查甫奸啊。所以你如果是愛和平，唔是咁樣講以色列講，以及拍人。但你都冇看到阿里哈馬斯安怎去冤枉太人嘅代志？我愛你，你安愛和平，你安尼好料，行出街路邊，啊，尤其你行只道路後，只道路後行出去，就行到阿里回教嘅所在位，啊，你去講支持以色列，你講講，你唔係支持哈馬斯，唔係支持哈馬斯，看你何人跑？所以這是真係現實嘅唔見咧。这不是无现实的物件，那是你问我，我唔但止会为以色列来祈祷，我嘛会为巴勒斯坦人民来祈祷。但是我绝对未想加人人的受伤，安尼款来支持恐怖主义，这是过头了。那是你问我，为了停止这恐怖分子。真正是唯一的选择来讲呢，我想我会坚定的支持以色列。那是无阻止来讲，有一日嘛会可能发生到去马来西亚。你希望一日马来西亚人太内惊，人强奸内查某囝哦。你莫讲哎呀，无关外事啦，哎呀，这样远以色列，哎呀，这样怕样的事啦，无关系，人。你看啦，咱在个国家，咱个等人，咱个这三个民族，阮无公道了，阮是着堪刑着偏了。如果是无爱为着公义来出声来祈祷，我看你咱个后代，咱个子孙会愈来愈坎坷。对不住，我无一个爱像个禽兽安尼款个。哈馬斯恐怖分子，我覺得會將人家給上帝來審判。你問我，那是你問我，我想以色列哦，比哈馬斯更加有人道，更加有人性啊。哈馬斯是無通知一頭安尼衝入人的所在，超人會驚，超人的人民，佮當作人質來談判，來佮。对付这无应该死的人，
因为你可以到去哈马斯的官方网站，就是一样的 website 的位置，一样自己说的，他说我恶口卡恶的恶坑，完全是要保护我的人，我的军队而已。然后他没去插兵兵兵百姓，一样的死我无关我的事，一样甚至将本身的人要走的逃难的，我们开枪生给人死。我无随便下到去 Facebook， 因为这真危险。因为我下上这消息到去 Facebook， 无恁半都看袂到目数了。你啊，我系下到去 group 内边，然后我希望人看啲 group 嘅消息咧，唔系传出去，诶传出去拢咪着代志。所以看了明白好多仔，所以你看嘅消息外口听嘅，你看嘅新闻话你到去外口报纸你看到嘅，佮了是无影无假，无真实嘅。都听伊讲个物啦，这是加落来新闻加落来，伊讲哈马斯的另外一官，一官名做阿布苗汤啦，阿布马马佐，伊到去另外一个 interview 的时阵，伊讲啊，用挖壳卡，用挖只坑啊，是要保障啊，用个组织啊，别互人炸啊。伊讲啊，至于这加沙的所在啊，人民啊，死活。唔是我自己来，这是联合国的自己来。你看到，你看到哈马斯安怎来看伊的人民？你看哈马斯安怎对待伊的百姓？无得嘅，伊的百姓要逃难要走啊，开枪射伊。侬看到 video 有无？有人收到，侬在 grey 如果收到嘛？挖一个坑，开枪，地面落坑，开枪，甲死鬼德国的点声，太犹太人的点声了。以色列进攻加沙之前，要求加沙北部的人民离开，爱说了，说走了，因为往边来炸了，往边来要来战争了，往边放崩了。但是真遗憾呢，大部分人不愿意走，么唔敢走啊！阿咪说，惊哈马斯样开枪射死样吗？以色列这道的攻击啊，有两个目的有两个。头一个就是要消灭哈马斯，他要救一样的人民。伊无讲，哎呀，我人民还死死煞无。伊按做安尼济叮当做安尼济代志，就是要爱伊人民，救伊人民出来。无搞滚，这个是以色列甲哈马斯无相的所在。犹太人为了躲起这个敌对的环境来，要来挖掉啊！伊也是讲啊，无爱出声。哎呀，不要紧啊，我爱我受敌啦，人砍平我，人勒我两脚，不要紧啊，加勒三下咯。我甲你讲啊，免两年半，以色列都去这国，这地球已经炸个无去啊！你都同意哦？咱讲了，咱每一个人啊，咱要爱维护咱个国家。无像咱马来西亚卖好过，你记炸几年哦？阿里叫咪？菲律宾阿里苏利军呐、叛军呐、走去咱个沙巴位啊，入来占咱个所在，来拍枪咱个人，掠咱个人质来换镭，来换粮食。咱个国家唔敢派兵出去，干那派马打去解讲话呢？我无希望咱，我无希望以色列上干嘛事啊？安尼无打。我唔知咩事，最近呢个新闻拢看到，要派要训练囡仔去做，要做兵啊！啊，所以都免烦恼啦，都十五岁过啊，未啊过啊，两过啊，啊真够过啊！那听听，而且台铃无过呢，台铃讲过，哎别免惊啦，台铃。咱个政府是一个政府过来讲一款，等过个政府过来讲一款啊，啊个讲计无偌久啊，等佫无咧啊。定到讲话咩，但都咩做啦，咩咩都无条事情，所以咱看到啊，下边来讲少些，咱国家当时我等我抨击人个对啦，未使讲啊，咱接落去，咱个接落去看。所以菲律宾人啊，因为以色列的保守啊，来谈着的可能啊，咱对其失去啊咧，无应该和无辜的人的生命，咱应该表示同情的。唔是讲咱看无看袂了，暗人死么好，人们正激心的，无应该死的，这生命无应该死。无管暗人
阿们出去幕后，以色列出去幕后，啊，以哈马斯出去幕后，菲律宾出去幕后，让人无希望看到人死的代志发生。一听你讲阿门哦。所以我想啊，对着阿里人啊，叫以色列啊，哦啊，哦像个耶稣那款的教导，人把你正面都变多面，何人把个对？我要家个人，即家即个人，伊讲向外人呢，都先行出来，都先互我扒了，都无避免，都甲来讲，讲是真硬个啊，对哦，都做会到，甲来讲啊，哎呦，罗宾啊，都扒正面，然后都你卖去用哎，袂嘛，对哦，即主人都会，红样红样都无代志，然后啊啪，然后讲啊。感谢主，来多边去解巴者，你特别食，要看落姑娘，对唔对？你家己做够，那无你咪甲以色列讲安尼款，甲以色列安尼做，啊，将你嘴来冚起来。当然我话无讲啊，无论以色列做物件，基督徒也特别支持。无论以色列做物件唔好，上帝永远徛一边嘅，无圣经甲人讲。以色列嘛是背叛上帝的记录，上因为羊嘛是无听上帝话，你记录羊就去旷野，就去沙漠去埋怨的记录，羊试探上帝十摆，就去旷野为惹的气候。圣经讲啊，以色列是阿摩军定的人，大家讲阿摩军定的人。阿摩军定啊！以色列无一项好啊。特别按住上帝建议，所以才知道咱人是咱傻啦误会啊！哦，上帝建议因为是好，唔是上帝从当初当想上帝建啊，唔是因为阿啲人好，伊个建上帝建阿啲人，也是建议是证明讲上帝有完全有自由有权安尼做，这是上帝嘅竞选，大家讲上帝竞选。上帝竞选唔是愈好，也是愈搞，伊个竞选愈。上帝竞选是伊个竞选，唔是要搞到交代。哦，因为伊有读圣经啊，因为伊搞啊，所以做牧师唔是。上帝嘛，拣我一个派件来做牧师。哦，所以你永远都未明白，那是你无读圣经，你未明白，咁是上帝安尼做，咱个看落去。但是我相信，上帝接了以色列来甲咱，甲咱讲一个真相，讲一个事实。就算你是上帝的选民啊，只爱你无信心，无相信上帝，你是一个无 evil heart or unbelief， 你心无相信个恶毒，你拜偶像，你离开上帝，你对上帝无忠心，上帝照款偿款将你定来定去都去办。万国的内面，像个以色列，何人来立？但是你看到另外一方面来看，当以色列悔改、找个对上帝时阵呢，咱看到上帝爬起来，来替伊拍战，来为伊战争。你明白这个原则哦？你明白个道理哦？原则唔是讲以色列好唔好，咱应该支持以色列，唔应该支持以色列。即原则，上帝用以色列来甲咱讲话，安尼款嘅人，安尼款嘅民族，安尼脾气食青枝嘅民族，我唔会叫。个公民讲是你，但是你愿意唔愿意和上帝来叫？另外一点啊。上帝接了以色列提醒咱人啊，世界上竟然有安尼歹旧的民族，阿摩军定的啊，天气定阿摩军定甲三百无限定的民族啊，我们在条旧了，国民讲你教我，上帝想接了今日来甲你讲，我惊。我无帮助你，无管你安怎款无好，我无帮助你。你应该倒转来了，你卖个默默受了，你卖个在十二路口，唔知要安怎做了，安怎行了。上帝要接了以色列，甲你讲，倒转来，转来我的身躯边，互我来照顾你，互我来养饲你，互我来牧养你。
到佢耶稣个后边对来指证啊，上帝爱咱人基督徒应该做咩？真正错走安尼这生呢？咱人爱明白上帝心，大家讲明白上帝心。咱咪徛了应啊，徛咪徛了无做唔惊啊 ，Amen。伊爱人人骨力会去传福音，家己表示为讲传福音。卖强求去见耶稣，人人应该默默来结果子的，一听你讲阿门哦。圣经讲阿咪，圣经讲啊，主绝对无图伊的应允。想甲有个人感觉伊就去断言，就去图了安尼款，其实伊是对人人宽容。无愿意有一人灭亡，却愿意人人悔改，会听到讲阿门哦。来对牧师讲，上帝无愿意，上帝无愿意有人灭亡，有人灭亡，伊爱，伊爱人人悔改，伊爱人人悔改。阿门。那耶稣自己甲伊个门徒讲，伊后尾就睇，后尾定十二架之前，伊讲一句话，伊讲啊，即天国个福音。要传遍天下，向万民做见证，然后结局才会来到。这世界有结局的啊，不是永远能躲在世界上啊啊 ！Kesela，sela， whatever will be will be boy。麦登讲圣经有跟啊，圣经甲人讲这世界有结局的，不是咱能够传经传孙。三代、六代、十代落去啊，永远无了的故事啊！啊，像甲咱的佛教讲啊，都前世、后世、今世无。圣经讲，这世界有结局的。耶稣讲，这结局会来到。人要做咩？人要做传福音。所以今日我要苦劝兄弟姊妹，紧紧想看卖，都身故边故，阿咪人阿未听过福音了诶！紧紧去家样传福音。圣经讲啊，阿咧传福音诶，卡是何等诶水啊！换做另外一句话来讲啊，传福音啊，变另外来讲，传福音诶人是水诶卡，无传福音诶人是无水诶卡。在咪真济无水的卡在教堂内面，因为样袂晓传福音，样家己信主家己欢喜呢。伊无去插别人呢，我带你祈祷读圣经，我真好。无，你这是对的，但是你搁爱做的，就是你要将福音传予应该听到的人。Amen 哦。Amen。家己表示咪讲爱传福音。爱传爱做。来个之后，家己表示咪讲爱传福音。爱传福音。鼓励传福音。鼓励传福音。对，耶稣个讲讲物件。你看，耶稣对五千二整已经看清楚今日的代志啦。耶稣在伊解门徒讲的时阵，阿未顶十二架船已经交代了。大家讲耶稣交代。耶稣交代。咱看耶稣交代咩啊？伊讲因为啊，真啊济犯法的代志愈来愈济了。啊 ，because of lawlessness will abound， 有无？真啊济人的爱心啊，个冷去了。大家讲爱心冷去了。但是因为这世界啊，圣经讲，圣经耶稣讲啊，将来啊，将来的日子啊，耶稣已经看五千年，五千年后，今日啊，伊讲有真啊济人的爱心冷去了，唔是世界的人的爱心冷去，参信主的人啊，就算伊信主，伊的心是冷的，冷去了。耶稣讲的一点啊，么无唔对，真啊济人的爱心慢慢冷去了。你看，你四周围的人，你捌的人，你看有几条是热心来服侍主的。每每你家己顶一座，顶一座，你甲人传福音，甲其他人传福音的点声是第几？有没有？那是耶稣讲啊。无了，你剩未口，剩未一口气。你敢有口气呢？我问你要做咩？我加 Glendy 你剩尾一口气啊！你笑的么？是要传福音？这个是这时代耶稣讲的。耶稣无来，唔是因为伊卖来。耶稣看到咱基督徒，咱这信主的安尼，自卡自手，摆卡摆手，伊一领摇头啊！弟兄们，
这战争可能出来的物件，这战争提醒人的物件，不是只要加了苹果，你看新闻哇，过来死几人，哇，过几人死，还是过咩样情形？不是，让人个别看到人死，生命无去，让个别骨力来传福音了。以前都讲阿门哦。喺你之外，你知唔知你天顶有一个处 ？Hello， 你做你世间上紧啊，是暂时段尔。你知唔知啊？你无永远永远长长久久坐伫地球唔顶。我问你，你到底要赚偌济个叫高？你到底够存偌济点钱？你讲哎呀，牧师，我个老了，无赚钱，我变钱了。OK， 你变钱了，我将问你，你存的点钱来做咩？叫你来都买来，个别啊，沙灯诺灯啊，个别跳舞者啊，啊，叫你来啊，无啊，看甲看啦，你都无用个物件。你够偌济点钱有存？你够偌济金储都未买？如果我等多坐等车，你要买；如果我坐开会要开，好个，其实你无用。如果我坐吃饭，你要去吃饭，三百都无点钱好压缩。咱要清醒，咱爱看，哎呀，当中的战争，甲咱哪里开哩会？哎呀，无甲人无地带，无关系。哎呀，无影响了喂。我甲你讲，你莫想讲甲你无关系。世界愈来愈细呢，世界坐只飞机就到了。古早行路要行啊，水果外围、水泥该到的所在，把你坐只飞机就到了。一个飞机飞来，拍帮一个某马来西亚个了了了了。我唔是哈鲁，我唔是讲笑话。你咪想讲这甲鲁无关系着？多记这疫情啊，就是这个着病毒的这病毒的三年内面啊，这 coronavirus 啊 ，corona 病毒了后的时代啊，我从来无感觉着啊。来木鸟教会啊，想个马路安尼坎坷的。我问我家己啊，我已经尽我最大的力量了，但是人的爱心啊，比起一个着病毒之症啊，更加灵啊。阿哩穆斯林啊，回教徒啊，已经准备好啊，回应的神啊。来大声讲自杀，你怎叫自杀？就是要为养的心来死哦，养为了为养的心来打针，来讲自杀来怕死啊！但咪咱基督徒，佮大家困了着。这是真啊极善、真极善的代志哎。往第时个请啊，我咪如啦。甲苏金梅耶稣来啊！我招梅女啊，都耶米来见。请你甲我讲啊，今年2023年，你做了阿咪代志啊？你耶会出手的，你真欢喜做啊！哇，我未打寒了，我等了你来。你看，我今年为你做这物件，你紧看，你耶出手好耶稣。然后。欢喜甲主讲，主啊，我为汝结的果子哎！我想要甲汝讲个物兄弟姊妹，疫情即个疫情啊过了后啊，即个病毒过了后啊，乱到边来的人啊，来教会到边来，来教会到边啊，我当然是真欢喜。但是问题啊，逐人着病，着啥物病啊？疫情后遗症咯，就是着自卡自手，摆卡摆手，着冷淡的病。头一批的人着咪病，头一批啊，惊哇！等 coronavirus 过来发作，
所以个惊无趁，惊无趁，你三年关到厝无趁，无趁趁着镭。万一只会，万一只过那歪了过了后啊，病倒过后，我拼命趁镭，拼命趁镭，拼养养有命趁镭，无命来交光。无点声来交灯，有点声叹泪，无点声来交灯，将上帝甲上帝国啊，放伫地落尾地落尾，养真正无用叹泪，都是无用对上帝国甲上帝代志。这个是马路现今，就去看了发生了对教会发生了的代志哎。第二批的人。惊讲这 coronavirus 这病毒过来，惊死讲啊，无通出去惊，无通出去逃，因为闭到厝三年哦，真惊。即有放假呢，政府宣布放假呢，也是有拜五、拜六、礼拜连续三日有假期呢，样个撞出去去吃风了。无插礼拜日，有无礼拜日？有拜六无拜六，因个去吃红嘢，因无来交堂，也门无插。这个今白日今日看了发生了诶，我唔会问你啦。你咧惊无通吃红啊？你咧惊无通吃啊？大家都无惊，搞到地尾啊，无通你去到全世界啦。但是有一个所在都去未到的，啊，就是天堂的。大家都未记耶稣甲你讲的话咩？耶稣讲，你会禁止到个咯，你会财宝到个咯，你会心个到个咯。大家都未记圣经甲你讲咩物件？圣经讲啊，你爱保守你心，赢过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就是心。发生开始的。我说你讲的，是我哋讲，我
危险的，因为咱惊一分钟搁外跳跳，咱搁会出命惊，咱唔知下一分钟会发生咩代志。所以今日我要用淡薄点小爱路来安静家己者，你莫插别人，你听家己。你惊我甲惊你为止，你几岁唔好听我惊你，我甲惊你年为止，五十岁，我个人都得路面行着，你唔知。但是你第卖无卖遗憾啦，我说我人生搞个惊，所谓就是我做丢的物件了，这边有人做丢的，但边有人都过当，这边个有人后边做反定的。一个我个相信，伊会活一百岁，伊会活两百岁，伊会感觉讲啊，死到死等无比煮饭煮汤不要紧啊，我搁较怕死个，对不对？但是我甲你讲，看看别人的时间，看看别人的情形，看看八十斤顶礼拜，你唔知啥子代志，人不很搞，不很我何怎讲啊？不要紧啊，我有怕死，都未怕死。如果你怕死，所以今日我爱你行到个点子啊，来思想真真来思想。我今日这点子都卖认真，唔出在路啦，都是为阿哥嘞，都是为阿姊嘞。反正做个读书，我指定要来帮助你。今日是上帝安排你徛到个所在，我甲你面对面，我甲你面对面的情形，我先甲上帝甲你面对面。有時你站在上面後面，你問我不知道這樣的，因為我排外阿嬸，我排外撲人麥克讚牧師站在你面對面叫你，你不愛。所以今天我做事，我提早跟你說，有做讓你知道，人家問到我但是在家里面把你给了我那么多的病人让人给塞给了我那个只能知道呢只能知道呢除了医疗家庭的机会 video 都了解你的机会可能这个了解主我祈祷给每一个人我祈祷给关女祈祷给 Christy 我祈祷给聖哥，阿婆所以啊，阿朱哥，阿張，阿幾多個，阿的哥，阿幾多陣子做，即年出來，伊決定啊，伊講伊要來信主耶穌，伊要跟隨耶穌，伊要將佢生命交予我主耶穌嘅。嚟對牧師嚟，嚟出嚟啦，咪講話嚟，唔同嘅，嗱，多啲嘅，唔同嘅。来对牧师讲啊，讲主耶稣，我承认，我是一个罪人。今日我来到你头前，来承认我的罪。圣经讲，只系我心而我出于承认，心相信，我被拯救了。主啊，我相信。我承认，都是上帝的儿。今日我接受你，在我心里面，奉耶稣的名，阿门。主耶稣的名，主耶稣的点声，我祈祷给每一个人，我怎么讲这样的名？主啊，都纪念，叫主完全样的生命，超感样的生命里面。主啊，求主都帮助超棒样的样的灵，和样的灵谈得出有谈得超棒，和样的将来的样样，和样家庭卡样从家里去卡样上，你再不清楚样的信仰，样到底是的啥物，买和样卡大摩村，和样中心永远的中心搞搞会来稳定耶稣，主要说感谢路，我的祈祷样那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妹，已经信主洗礼了，站起来。已经信主洗礼了，站起来，咱慢慢吃圣餐。站起来，咱慢慢准备来吃圣餐啊。启示录第三章二十节到五节，看，我站在门外口敲门，
有人听到我的声音开门的，我要挤到阿边去，我要甲伊白白做伙，伊嘛要甲我做阵食饭。现即卖，咱两人第一要紧是分清人味，要食饱袂着。那这是一个啥生活的物件？咱新住的人，先去讲看耶稣开门，大家讲耶稣开门。但是，真侪咱门无开，咱烦恼，咱真侪物件咱无开。今日圣灵甲人讲，咱真侪圣诞节耶稣开门，伊就讲，真侪人也因叫人信主，即个根本是也学信主的人，即是学，毋是也学无信主的人，即是学信主的人诶。耶稣爱开门伫咱内面，因为约翰是也学信主诶，毋是也无信主诶。伊开咧门，伊就用无信主人开门，开耶稣。上帝阿咪卡，有信主人的门，伊卡，你信主的门，意思讲，你要甲主有一个建立一个好的关系，亲亲的关系，要甲耶稣白白坐听道来接饭，伊听讲阿咩咯？这阵时咱来食些圣餐，饼代表主耶稣的圣母，为咱来擦破。话代表主耶稣的血为咱来流，但系你爱思想，你甲主耶稣的关系建立到安怎款了？你该白白食饭哦，伊在敲门，后边门外口敲门，你该建立关系哦，紧紧来，甲伊都对伊来建立关系，阿门。叫主怜悯咱，叫主赦免咱，叫主宽容咱，那是咱能有得失了伊，无管咱嘴讲、脚行、手做、头脑小、目睭看的。心决定的，得罪了耶稣，人天天叫主啊，叫你过来洗清洁我，我要跟你建立关系，阿门，阿门。咱们行着饼，甲杯杯，行着了啊，行着了。耶稣给人出卖一枚，要拿起饼，甲掰开讲，这是我的心腹，有人来打破。我知道你吃这饼，为了纪念我，伫到我个来地址来去啊，啊，你去买，咱白白来吃煮的饼，煮的成本。最后上款，你若去不多吃，你讲这是我甲咱立信仰的杯，我知道你立这杯，为了纪念我，伫到我个来地址来，咱来啉煮的杯，煮的杯。当阿头做，主耶稣，这两天，我为伯特利神教会每一个人今晚来祈祷，主啊，你今生到了，对日子愈来愈近了，何妨更胜祈祷，何妨虔诚，买自己个买自己想的，绝对无想，绝对买自己绝对无想，帮助我人。帮助好准备，帮准备要来记录，卖成一个当红的人，无准备要来记录。主啊，感谢你，何往得胜，何往会搞到尾，搞到耶稣来日子的时阵，我过去也在来记录。我的祈祷乃是奉主耶稣的名，大家讲。阿门。阿门。